Hey, 大家好，今天跟各位介绍我们生殖医学上常使用到的一个东西，就是检查式的子宫镜，就是一个软式的子宫镜。那还有手术式的子宫镜，它是一个硬式的子宫镜。好，那大家看一下，那个软式的子宫镜啊。那软式的子宫镜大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这个软式的子宫镜它就是很有一个很细的管子啊，通常不用上麻醉就可以穿过你的子宫颈啊，然后它的头有一个角度，我们可以利用头的角度的变化就可以观测到你的子宫腔里面的啊360度的环境啊。所以说软式的子宫镜就可以看得很清楚你的子宫腔的问题啊，但是软式的子宫镜是可以不用上麻醉的啊，所以说在门诊就可以做啊，但是通常还是会有一点点痛啊。然后第二个就是介绍硬式的子宫镜啊，那硬式的子宫镜本身因为它比较硬，可能需要手术用的，所以说本身它就是一个其实也是很细的一个镜子啊，但是它是硬式的，它稍微可以有一点点弹性啊，所以也可以做检查用啊。然后需要手术的时候就需要有一个套管套进去啊，有套管可以套进去看啊，套进去看，然后还有另外的套管啊，可以做手术用的啊，还有加上一些套管，比如说电刀啊，或者是有一些环啊，可以刮除掉息肉的环啊，这是可以做手术用的，这叫硬式的子宫镜。那这种通常会比较痛，手术时间会比较长，所以说必须要上点麻醉啊。那简单的讲就是这样子。那做子宫镜对晕症的病人有什么好处呢？啊，那第一个就是子宫的息肉可以把它消除掉啊，可以看到子宫腔有没有发炎啊，有没有其他的像黏膜下的肌瘤啊，有没有一些病灶存在啊。那如果说只是看完之后其实没什么东西，没什么问题，那通常在重复失败的比如说做试管婴儿重复失败的病人啊，我们做一个内膜的刺激，内膜的活化啊，那这些动作都是有帮助你的胚胎啊，将来植入的时候可以帮助他们可以比较增加着床的几率啊。那就今天就讲到这里，好，谢谢，拜拜。